是一条非常大的一条成年的雄性水龙。今年的4月，我们在这里重新发现了长鬣蜥。爬行动物研究专家张亮持续的在这里进行调查，观察记录长鬣蜥的生活情况。因为水龙呢，它除了会吃小型动物啊、昆虫之类之外，它有偶尔会吃一些水果、这些植物的。也就是说，这边的食谱对它来说还是比较综合的。它在岸边的石头上，那个位置，看到没有？它在岸边，我们可以过去看看。透过手机的数字变焦，在很远的地方发现了一只长鬣蜥。我们现在找个地方下去，看看能不能拍到它。好，那边可以下。要想更近距离的去观察水龙，那就只能等待天黑了。因为到了晚上，水龙就会回到溪流边上的树上，利用身体的保护色躲在枝叶里面睡觉。气温也慢慢的降低了，所以它们就变得没那么的敏感。现在天黑了，我看看他们会不会在树上面休息，希望运气好。因为树上也非常的安全，万一遇到危险，它们可以往上面爬躲起来，又或者往下面跳，落入溪流中就会瞬间消失了。在前面没多远，我们现在发现了一条比较大的成。我们还是顺着溪流慢慢的观察周围树上的情况。我们跟着张亮老师过去。我看到它了。果然没多久，我们就发现了一只雄性的成体，趴在对面的树上睡觉，树下正是一潭溪水，让我们无法靠近。它的生境下方是溪流，然后它就在上方的溪流上方的树枝上面休息，在那睡觉。它为什么喜欢在溪流上方的树枝上面睡觉呢？因为当它遇到危险的时候，它会马上跳到水里面，逃跑，因为它水性很好，所以叫它水龙。大约过了1-2个小时后，我们终于在一个地方近距离的见到了一只正在休息的水龙。今天晚上第一条大的，而且是跟我最近距离的一条水龙。刚才我们看到那些都比较远，就在对岸或者在树上。这是一条非常大的一条成年的雄性水龙。你看它的背上的裂鳞是非常的长，而且鳞片非常粗糙，它应该是在这里待了很久了。但是我感觉到它好像身经百战一样。它的尾巴是一条再生尾，看到没有？因为它尾巴完整的话是有黑色的横纹的，但是尾巴的中段之后就黑色了，然后就比它前面的要短小。它也是在这里，哇，上去了，看到没有？它爬到树上去了，非常棒。它上树能力是很强的。现在我又发现了一条更加大的雄性，而且它的尾巴是完整的，不像刚才那条是再生尾。你看，其实它是一种日行性的蜥蜴。今天我们早上看到它的非常警觉，在河边的在小溪边的石头上，我们一有动静它已经逃跑了。但是晚上的话，它会在树枝还有岩石边睡觉，因为我们拍摄的时候灯光已经把它给弄醒了。这条的虫子，它看着我，它在宣示这里的主权，这个地方是我的。的确如此，这个地方是属于它的，而且今年的政府对这里也列为重点保护的一个区域，所以这边的长鬣蜥就非常健康，非常健康。这是一条非常强壮的雄性，你看它头上的裂鳞，从头部一直到尾巴很长的裂鳞。通常雄性的蜥蜴，它会像鸟类一样，它有用作炫耀的一些特征，例如裂鳞，有比较大的个头。另外，我们有没有留意到它的尾巴？它是用侧扁的，它在水里面很适合游泳，起到一个桨一样的一个功能。哇，非常漂亮一种大蜥蜴！哇！好了，时间已经不早了，一天的工作就到此结束了。关注我们，带你去探索中国神奇的大自然。